嗨，各位同学大家好，欢迎来到诺曼的剪发教室。我们今天分享内容就是如何帮自己剪这样的韩系刘海。没错，今天我要来帮自己剪头发了，这是大家非常期待也敲碗很久的一部影片，因为帮自己剪头发有诸多困难。在开始之前，如果还没订阅我频道，先订阅我频道。那我们现在教学准备开始 ，Let's go。好，大家有看到我现在的头发它长长了，那我也特地的留了这个长度，要示范给大家看如何帮自己剪一个韩系的旁分刘海，就我们现在常说那种三七分。那我们现在准备了几个工具，第一个就是一条剪发围巾，再来会需要夹子，就是分区夹。我推荐大家可以找有这种有一个尼龙的，它可以让头发夹起来比较稳一点。然后会用剪刀，平剪的剪刀跟一把打薄剪刀。那我们今天就以上这几个工具帮我自己剪头发。好，那我们现在就围完剪发围巾了。那我跟大家讲，在围的距离啊，最好就一到两根手指头可以放进去围住，这样才不会勒得太紧。然后再来，你在选剪发围巾可以选这种有开口的，这样你手可以伸出来。因为如果你没有找这种的话，你这样剪，就等于说你头发都会掉在衣服里面。好，那我们先来做第一个分区。韩系刘海第一个分区的话，先把最前面的长度分出来。那我们今天主要会动的就是刘海的修剪。分线的话，我们先把上面这个分区线先把它抓出来，然后把左右区先分起来，这里。然后我会建议你抓的话，就是抓到太阳穴。如果你额头比较高的话，太阳穴往前一点点都是 OK 的。看一下，像诺曼的额头啊，我的两侧 M 型就比较明显，就是这一块 M 型的部分。所以我抓的话，就是抓 M 型前面这一区做我的刘海的点。然后像这边的话，我就会抓在这一区，就是我这一块我不会抓到这里，因为这样太高的话，这边会很容易空一块。所以我会尽量抓在前面这一区的位置上，把多余的长度我们先把它夹起来，这样夹起来，像这里，然后另外一边分一个小三角的位置，分线，然后把这边夹起来，好，这样都夹完了，夹起来之后刘海就剩这里。然后这边是最主要的刘海地方，所以我们要先把它，我会建议分两层去做修剪。第一层的话就是在最前面分一个平行线。好，那这三个区域分出来，我们就可以开始剪头发了。我们在剪的话，一个韩系刘海发型，如果我们要做八二分或三七分，跟大家讲，你不要去剪一个平的，像妹妹头那样，不行。你要剪有一点尖的，就是旁边短一点，前面长一点的一个椭圆形这样上来的效果。因为我们分最后一个蓬度，对不对？像有看到诺曼影片，平常这边都会梳了一个蓬度出来。那我们要预留这个蓬度的长度，所以中间一定是要最长的，那两边这边才是会比较短一点。所以呢，我们中间的长度需要长一些些，旁边短一点，这样弧形上去有一点椭圆形的一个效果。那我们就先拿出剪刀。帮自己剪的话，我建议先拿中间这里当导线，最中间鼻子这里。然后引导线的话，这是我说过它最长的长度，我会抓在大概眉毛下来一点点的位置，就是在眉毛这里的位置上。好，然后把这边的长度直接点剪修掉。这样修掉。我很小心，因为我真的很怕剪到自己的手。好，大概就在这一块的位置。好，然后剪完之后呢，再拉旁边的，我们平拉，平拉下来，看到这个位置，然后对齐旁边这里，再做点剪。点剪就是这样。我不太建议，如果大家在帮自己修刘海啊，你用这样水平的方式，这样水平平剪过去虽然比较快，但是它放下来会非常的齐，看起来就很呆。所以很推荐大家用这样点剪的方式，慢慢的点掉一些刘海的位置，可以看到，像这样点剪修饰，好，然后预留一点点没关系，这样避免剪到自己的手，好，然后再来剪这边，这里抓着，看到这一块，直接点剪修掉。
平常剪别人都很简单，剪自己就跟智障一样。好了，好了，现在有看到前面的长度刚好在眉毛这里，这边长度比较长，对不对？那我们就可以直接稍微衔接过来。我会不会剪到自己眉毛啊？好，就是这边长一点点，这边短一点，这样斜上来的效果。那这边也是一样。用点剪稍微修一下。好，摆过来看，你可以看到中间的长度会稍微长一点点，然后这样上来，不要剪得太尖哦，不要剪像打耳那样那么尖的，一点点微微的就好，因为我们等一下好旁边要放下来。好，我们先把侧面这里的发际线放下来一点点。好，那我们继续往两边做连接，旁边这里梳下来，往前梳下来，然后这边夹起来，会看到这边多出来的长度，对不对？我们直接把它修掉。这里，好，放下来，这样就好。然后另外一边，如果很怕手被剪到的，这样剪刀插进去，梳子伸进来，梳子伸进来，这多余的长度直接修掉。没有剪得很好，再一次。如果自己帮自己剪啊，我们就是慢慢来。算了，放弃，我还是用手好了。手才是自己的，来抓着这边多余的这个角，有没有看到？去掉。OK， 第一层已经都剪完了，看到？它会有一点点这样起来的感觉，一点点微微的。那你发现我的刘海啊，不会是完全齐平的，因为我刚刚都是用点剪的方式。那如果你们对点剪这种技巧有疑问的话，我另外再拍课程跟你们分享。好，我们就来剪第二层，也是这个造型的最后一层。然后这一层也是一个重点，如果你往前这样点剪，它会非常的厚。所以我们等一下会先把长度做修剪，长度连接完之后再剪一点层次，这样就完成了。来，先把中间这一区分出来，分出来之后，这里看一下发尾，发尾的位置就这一块，发尾的位置，然后连接，用点点去做连接，然后再来修旁边。你会看到这边比较短，这边比较短，中间这里比较长，我们直接把它修掉。好，再来另外一边这一块，有没有看到这里比较长的这一个小角，我们把它去掉。好，都剪完了，长度修完，最后一个步骤就是修层次。层次怎么修呢？直接拉出来，然后侧面这样直的拉出来，侧面的让它有一点斜度的效果。那我们直接在这边做一个点剪的动作。我来看怎么样的手势拿比较好拿，我来帮你实验。拿出来夹着，哎，这样可以。然后看这里，这边就是我拉出来高层次的，对不对？我们稍微点剪掉一些发尾的层次，然后这边也是一样，梳起来，看一下，看到这个长度对不对？下面是最里面的，上面是最外面的，然后点剪，这个就是比较深入型的点剪。好，那这样就剪完了。最后一个步骤就是做打薄效果。我们今天用就这一支 15% 打薄刀，这是我很常用的一把日本剪。那打薄的话，我跟大家讲，像我的额头比较高，我就会分两区，我不会打到太薄，我还是希望它有一点厚度在的。那自己帮自己打薄的话，头发不用拿太薄，厚厚的，直接去打就好了。教大家几个方式，你就可以这样抓一束起来。我们先从中间这里开始抓一束起来，抓起来之后呢，稍微扭转一下，
是因为扭转你打薄的方式，打下去啊，它放下来散开回来的时候会比较柔和，而不会那种打薄印线那么明显。扭转完之后，我们直接在中间这里打一下，然后发尾，然后再尾段，总共三下。打完这个的话，你梳下来看看，它就会调掉蛮多头发的。然后再来这边再一搓，拉起来做旋转，旋转完之后，发根、发中、发尾三下，然后梳掉，看这边就打薄了头发。然后再来这边就是一、二、三三个区域，这边做旋转。那你只要照这步骤走，你怎么打薄它都不会达到太虚太薄的那种效果。一、二、三，好，来最上面这一层，这一层的话，发旋这里分起来不要剪到。为什么这一层不要剪到？是这一层是外轮廓，就是它放下来，它在外最外面盖下来的，你一定要有点厚度，不要让它太虚太薄的一个效果。所以我们把它分起来不要剪，剪中段这里，这里直接梳上来做旋转，旋转，旋转完之后发根、发中、发尾，这里，然后再来这一区，拉起来转一下，一、二、三，然后这个时候啊，在打薄的时候一定要注意一件事，就是不要拿错刀，一定要拿打薄刀，不然你第一下拿到剪刀你就死定了，它就一定超短。我真的有遇过有粉丝留言告诉我这件事情，拿错刀就是救不回来了。累一、二、三 ，OK， 好，那这样就完成。好了，这样一个韩系的发型刘海就剪完了，就看起来是不是平平的？那我现在教大家怎么整理这个发型。Go。好，那我们已经把长度修完了，最后就是教大家怎么做这个造型的整理。那我们今天会用到几个工具，第一个就是水枪，它就是喷式的。第二个就是我的打底产品，这一瓶很多人没有接触过打底产品。打底产品其实它是在外景造型师比较常在使用的东西，像我们在外面做造型，因为有风啊有雨啊，所以打底就可以让你的头发支撑性变得非常好。如果像诺曼平常比较不想上发蜡的情况下，我都会使用打底的。打底的主要用意就是让头发很有支撑性，但是它又不会像发蜡黏黏油油的。尤其像在南部我们这边大家都骑机车的情况下，一定都会戴安全帽，所以如果你抓了一个发蜡戴安全帽的情况下，是不是很容易被压扁？这样打底的就不会有这种情况。所以我很推荐的就是你一定要找一些适合你的打底产品。上发蜡之前打底造型会撑比较久，那如果今天不想上发蜡，你直接单上打底的也很适合。不管你是自然卷你是细软发，它都会让你的头发蓬松度变得比较好，而且不会容易塌塌油油的，而且它有很好的抑制油脂的效果。如果你头皮很容易出油啊，这种它就可以吸附你的油脂效果。然后早上出门前啊，如果你睡醒的时候是这种很乱的样子，我们用水枪快速搞定，发根稍微喷一下，发根在发根上喷一点水，然后稍微拨湿，然后先把这个型稍微拨出来，我不会喷到很湿哦，我直接在发根处稍微喷湿，像这种效果，你会发现发根有点湿湿的，但发尾并没有到很湿。然后我就会喷打底的，那打底的怎么喷？在发根处稍微喷一下，然后发中，然后后面，好，然后把它抽开。它主要就是定型，我要让它蓬的地方，这样就好，其他地方不用喷。然后最后一个就是拿出吹风机，那吹风机我建议有这种压头的效果会比较好。那我们先把头发稍微往前吹顺一下，稍微吹过的用意啊，就是让头发它可以吸收一下这个打底的产品。那吸收完之后，我们就开始吹我们今天发型了。那你的分线要怎么分？我建议大家去看你的眉毛，你依照你眉毛最高的位置，就是眉峰的位置对上去，这个就是你要分线的位置，这样你就可以很好去抓出你今天想要分线的效果，这样弧形就出来，对不对？那我们用手指头稍微抓着这个位置，然后
吹风机在这里去做加强，来手指头抓到要通的地方，好，吹完的时候一样抓着停留一下，让它做冷却，这样它固定起来效果就会非常好了。然后来这里上面这里一样，再看一次哦，手指头抓着，然后往上面提拉着，然后吹风机是吹在发根处哦，并不是吹手，吹手会很烫，吹发根，然后用弱一点的风就好了。然后吹完的时候停一下，手一样拉着，停大概5到8秒，再放开，它就有一个很好的弯度了。然后这个弯度吹出来之后，直接往后吹干，直接往后吹干，看好。这样吹干之后，你会发现这个分线就出来了，而且非常的明显。然后旁边呢、啊，如果今天想要让它顺一点，我们就用发蜡稍微压一下。那如果你今天想要自然一点的话，你看这个弯度，它刚好垂落在我的眉毛这里，就不会像刚刚那么长。看一下。它就是一个这样的73分的刘海，然后这里刚好去修饰我的一个 M 型的头角，然后这边顺下来之后，刘海你会看到这样就变得比较不会那么重那么长。如果你刘海留长或者你头发比较长的话，想要剪一个韩系的发型，这样就是很适合的一个方法。好，那今天教学到这边结束了，我最后做一个技术总结。一开始我们拿就是剪刀跟打薄刀还有夹子，那我们第一个步骤就是把两区分出来，保留刘海中间这里的区域，然后先分两层，第一层修掉长度之后，我们再把两侧这边放下来做连接，连接完之后再把上面第二层的头发放下来去做一个连接跟层次的修剪。接下来我们就做打薄，打薄的话是用螺旋的方式去做打薄的效果，那一样每一个位置都是有3束头发，包含两层，这样就完成了。然后剪完之后呢，造型的话记得我们先用水喷湿，喷湿完比较好做打底，打底完成之后用手指头抓着头发的分线，在发根处稍微加热，加热完成之后就可以完成这样的造型。以上这几个步骤就可以完成这样一个韩系刘海的剪发效果。好，那我们今天课程分享到这边就结束了。如果有任何问题，可以在这影片下面留言告诉我，我一定会回复给大家。如果没办法回复，我再拍影片跟你分享。如果喜欢我今天影片，记得帮我按一个喜欢。最后这边附上 IG 跟 FB， 这边有 LINE 跟微信，如果有任何问题都可以在这边私讯或者跟我预约。那我们今天影片分享就到这边，我们下部影片见了，拜拜。